大家好，我是彩虹，今天给大家分享香菇鲜肉馅的馄饨做法。包出来皮薄大馅儿，个个像元宝，好吃不露馅儿。我家宝贝一次能吃10个。我们先将香菇焯软后捞出，然后将香菇切成碎丁放入到肉馅中，再切点香葱和姜末，放入到肉馅中，加入1小勺盐，半勺十三香，半勺鸡精，4亮生抽，1勺蚝油，再倒入些食用油，顺一个方向搅拌至肉馅上劲儿。以上调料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适量增减。然后取一个馄饨皮儿，放上肉馅，用手指蘸一些清水，抹在皮的上方，对折压实，再对折捏合即可。水烧开后下锅，用勺子轻轻搅动，防止粘连。煮至馄饨飘起就好了。剩下的就是调汤汁了，加入4亮生抽和陈醋，放入紫菜碎，少量虾皮，香菜末，爱吃辣的再放些辣椒油。所有材料可以根据个人口味来调制，建议大家一次多做一些，放在冰箱里，想吃的时候5分钟就能吃上鲜美的馄饨，早餐再也不发愁。我们北方这里叫做馄饨，你们那里叫什么呢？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